今天把大家找来也没什么事儿啊，咱们在这里玩一个游戏，叫成语接龙，好不好？那个袁总，你先来来。好，我试试啊。哎，良辰美景，井井有条，条条大路通罗马，马上还钱，前功尽弃，气象万千，千变万化。华腾辉，我也认识你。你追我赶，赶尽杀绝，决一胜负。负债累累，雷打不动，动若脱兔，兔死狐悲。背了一身债，宅子就得卖，卖完了来还钱，钱天经地义，欠债还钱。小二还差个菜吧？哎，客官来啦！哎呦，我们胃口不好了呢。哎呀，之前那个钱呢？那个银子？哎呦，我有。公公，公公，哎呀，那个王公公，那个钱你看是不是？王公公，王公公，郝代荣，你让我说你什么好？你除了出那些乱七八糟主意让五阿哥学坏以外，你还能干什么呀？哎呀，这个欠债还钱天经地义，这本身就是我们的钱呢，怎么了？对，那要的钱都是我们自己的。你们两个还嘴硬，我们大清国是有法律的，就算他们不还钱，那也是他们的问题，你们得按规矩来办事儿。怎么能这么无法无天呢？皇娘教训的是，记住吧。郝代荣呢？乖乖荣知错了。记住啊，欠债还钱，有借有还，再借不难。欠钱那几个人我也不能放过他们，他们呢失去了自己的诚信和信誉。哎呀，道德和品格呀，是花钱是买不来的。你们两个记住了啊。嗯。2005年，在一个下雪的夜晚，我借你，而你不想归还。那100块载满你信用的期盼，承诺给我的信誓旦旦。欠款累到现在还没还，却成为我们交往的羁绊。你的欠款让我觉得好无奈，尝试熟悉是有借有还。